面向跟您来分享这个心灵富足的呢，则是这么一群蓝天白云的慈济志工。从五月份四川大地震发生到现在，这个爱的接力始终还在持续的。比方有这么一批来自台湾拥有建筑专业技能的慈诚队的师兄们，他们在台湾以他们的专业日进斗金，绝非难事。但是他们以一个月为期限，一样爱的接力来到了四川，除了负责两所活动中心工程的监工之外，更带着全球慈济人祝福，从早到晚马不停蹄地展开访视、抚慰和关怀。这些师兄们个个身兼数职，一肩扛，就是要把全球慈济人的爱继续注入到四川灾区。这么水电火力用来救小小，一讲了半点，一张碟小总是成建国。今天远从台湾又有新的师兄来做交接，直至四川只剩下营建组四五位慈济师兄。不过交接程序没有丝毫马虎，就连每天早上七点半的出发时间也同样分秒不差，慈济爱的接力依旧进行着。原则上是一个人一个月的这种排程，我们就从切租开始排班，每个月就排两个到四个这样来承担这叫远见这方面的工作。的确，这群年过半百的师兄个个卧虎藏龙，多半拥有营建相关的专业技能。两个活动中心相隔一两个小时的车程远，远离家乡全心投入的师兄们，每天分秒逼真，分工合作，在技术的监工下还得拿起相机来记录进度，工程协调也得兼顾爱的管理原则。我们的组织保持你说这些方面带人是一个艺术了哈，在这边当然是承接上人爱大爱，我们这边来就当然是以这种关怀跟他们商量，用这种方式啊，所以大家好像跟他们大家相处都非常非常好。虽然这个我们在赶进度，他们甚至连续四天都做到晚上一点，他们也赶。有时师兄得抽空去探视慈济在当地原建板房寺院的法师，从早到晚双脚没有停歇过。有时出现在农村聆听乡亲们受苦，有时得出现在原建板房校园成为学童依赖的爷爷，还要到板房区为住户加油打气。法师工作是监工之外的本分事。跟在地的乡亲去聊慈济，聊慈济的事情，聊完了，他们就觉得很好像什么情绪就全部平复了，因为他毕竟今天做了一个很标准的慈济人哦。夜晚，师兄们依旧没有闲着，他们还得负责把一整天工程进度或访视内容制作成简报，立即向台湾回报，用电脑线上沟通。即使时间似乎都不够用，随时还得接变化球。不过几位师兄代表的是全球慈济人的爱，即使身兼数职，他们将继续坚守岗位，勇于承担。大爱新闻主编萧红树，四川采访报道。